一个便宜使用药，应对身上多种不舒服，全家老小都能用，不用频繁的跑医院。记住呢，您就是赚的。最近呢，一出门上班的路上，还有医院里啊，到处都能听到咳嗽声。那很多的朋友呢，一到药店里，瓶瓶罐罐的药被推荐了10几种，什么止咳的、消炎的，五花八门。其实呀，大家不用买一大堆药，大家记住一个药能应对多种病症。那不管你是流感引起的发热、久咳、咽痛，还是风热感冒引起的咳嗽痰多和黄痰，或者呢是上呼吸道感染、急性支气管炎、慢性支气管炎急性发作，都可以对症的用上极致糖浆。那里面有鱼腥草、金荞麦等8种中药成分。糖浆的剂型呢好入口、易吸收，药性温和，也没有什么依赖性，清热解毒、化痰止咳。那其中的鱼腥草呢，还有协同抗病毒的作用，不含罂粟壳，大人小孩呢都能用。那服用剂量呢，大家可以参考下面这个图。最后呢，大家要注意啊，咳嗽期间呢，一定要少吃辛辣刺激的食物，忌烟忌酒，最好不要喝冷饮，饮食呢清淡为主。您记住了吗？